是谁和谁的心刻在树上的痕迹，是谁和谁的名留在墙上未曾洗去。虽然分手的季节在变，虽然离别的理由在变，但那些青梅竹马的爱情不曾忘记。当我们唱着一些无聊的歌曲，谈着爱不爱的问题，幻想是林黛玉爱着贾宝玉，我是牛郎织女也在嬉戏。阿嬷不能瞑目的话，原因只有一个，那就是我的亲生母亲，她到现在都还没有回来，那才是我阿嬷今生最大的痛。我想凯叔的话你应该听得很明白了，婆婆的女儿到现在一直没有出现，就算我们帮婆婆的后事办得再盛大风光，也弥补不了什么。蜜雪女士，你尽心尽力的想为我妈，我们都感受得到，但是你对这件事情的关心表现的已经不只是个晚辈了，似乎我妈对你来说是个很重要的人。我跟她的关系不用在这里跟你们报告。那我有资格知道吗？我是阿嬷的孙子，我是萧文慧的亲生儿子，我有权利知道真相。你到底是谁啊？凭什么又突然出现在我们的生活中呢？对，你说的没错，这件事情你是唯一一个有资格知道的人，与其他人无关。神神秘秘带走啊，除非有不可告人的秘密。董事长夫人，你跟我阿嬷到底是什么样的关系？有什么事情为什么不当着大家的面说？你到底有什么难言之隐？我该说出真相，趁这时候跟凯竹相认吗？可是万一郑东知道了，肯定会有后遗症的。事情没做好准备，我不能冲动。凯竹，你先别急。我知道我自己对婆婆的过度的关心跟难过，让你们大家心里多多少少有一些猜疑，甚至怀疑我就是婆婆的女儿文慧。你也这么想是吗？我不是文慧，我只是她的好朋友。我这么说你一定很失望吧？没有期待哪来的失望，反正我从来没有想过我自己的亲生母亲会再出现。我知道在你们的眼里文慧是个抛夫弃子不顾自己的母亲就一走了之的女人，但是她并不是那么不负责任的人，在她的心里她
从来没有忘记过他自己的儿子跟他的母亲，他是有不得已的苦衷啊。苦衷？有再大的苦衷，会连自己的亲生母亲已经离开了，都还不回来奔丧吗？那些苦衷对我来说，都只是一些可悲可笑的理由罢了。凯竹，你不要这么说你妈妈嘛。我相信她的心里一定比谁都还要痛苦，她一定有很逼不得已的理由，请你谅解她的难处，好吗？她到现在都还自私的只想着自己，却不肯为别人或是为她自己的母亲做一点点的牺牲。要不然这样好了，你把她的地址或是联络方式告诉我，我自己去找她。就算他有再大的苦衷，我也让他自己对我交代解释。他的电话、地址，还有他的近况，我不方便告诉你。好，那就算了，请你转告他，他不肯向阿嬷忏悔哀悼，那就不必回来。凯竹，别这样，请你谅解。他一定有什么难言之隐啊！这样好了，你给我一点时间，我会尽快联络上他，请文文回来送阿妈最后一程，好不好？我不希望阿妈带着最后一点的遗憾永远离开。董事长夫人，为了能够完成阿妈生前最后的心愿，那就麻烦你，谢谢你的帮忙。好，你放心，我一定会尽快找到文慧，请他回来一趟。是，凯竹，如果他真的回来了，你还愿意跟他见面，跟他相认吗？不可能。为什么？难道你不想见你亲生妈妈？你不想见她吗？我当然想，我想过，我还天天想。可是现在阿妈走了，那个女人跟我一点牵连都没有了，更何况我现在有自己的妈妈，她现在是我在这个世上唯一的亲人了。你说的是那个煮卤味的女人？你跟他没有血缘关系，他不是你妈啊。请你不要这样说。自从我爸走了之后，美女阿姨不离不弃的照顾我。虽然她没有生下我，但是她对我的关爱远远超过了那个把我生下来却又抛弃我的亲生母亲。凯竹，董事长夫人，关于那个人的事情我不想再提了。如果你有联络到他的话，他愿不愿意回来，不必勉强。没想到凯竹心里对我这么的不谅解，我该怎么办？我还有机会让凯竹接受我这个亲生母亲吗？这米旭会跟凯竹说什么啊？会不会伤害到凯竹呢？啊，我还是去看看好了。哎，美女，凯竹他是大人了，他们是谈跟他亲生母亲有关系的事情，就让他自己面对嘛，啊。凯竹，凯竹，怎么样？他们说出他真实的身份，他真的是你亲生妈妈吗？不然为什么只愿意跟你一个人说话？哎，你们想到哪里去了？当然不是啊。这，他如果不是文慧，他干嘛神经兮兮的要这样找你说话呢？他跟你说了什么？他试着答应跟我联络，但却没有把握能够找到，也不愿意透露地址，还有他的近况，说什么有不得已的苦衷。苦衷？啊，自己的亲生妈妈往生，还不肯来祭拜，这是怎么样的一种苦衷啊？是不是有可能他又结婚了，那另外有家庭，所以不太方便呢？哎，
哦，像这种哦，会抛弃儿子、抛弃老公哦，连妈妈哦都不要的人啊，说不定哦是人家的地下情妇，也说不定哦欠了一屁股债，做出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不管这米雪儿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我们也只能暂时的选择相信她。她毕竟是我们找到文慧的唯一线索。 对了，能不能找到文慧，送婆婆最后一程，也只有把希望寄托在这个蜜雪儿身上了。妈，你还好吗？ 是不是还在为刚刚汪妈妈他们说文慧的那些话觉得不开心啊？哎呀，你也知道，他们这些人呢，就是口没遮拦的。但是没什么恶意啊，你千万不要太在意。我妈说的也没错了，或许我那个亲生母亲现在有了新的家庭，也有可能当了别人的地下情妇，也或许真的是欠债落跑，必须躲躲藏藏的。 不敢露面，凯竹，事实不见得是这样的，你别这样说自己的妈妈。她算是我妈妈吗？如果她是，那这二十几年来，她跑到哪里去了？她有在乎过阿妈，在乎过我这个亲生儿子吗？今天要不是为了完成阿妈最后的心愿，我宁可不要见到她，就算见了面，我都不知道到底要跟她说些什么。凯竹，你别骗自己了。 其实你的内心里是很想看到他的。我干嘛要看到他？见了面，那我该喊他些什么？啊！我一直很想问问我那个亲生母亲，为什么他要抛夫弃子？难道我跟爸就那么不值得他留恋吗？不值得他为了我们守住这个家，守住我们一家的幸福吗？凯竹，别恨自己的妈妈。 千万不要啊！我以为我自己早就已经忘记他，早就可以不在乎他了。可是，你没忘，你只是压抑在心里。凯竹啊，如果你的生母真的出现了，你别担心，不管发生什么事，妈都会陪着你的。 一个是跟我有血缘的母亲，生下了我却抛弃我；一个是跟我没有血缘的母亲，却总是在我最需要的时候陪在我的身边。为什么你做得到，他却不行？妈，为了阿妈，为了我，你埋葬了自己的青春还有岁月。这些年来，你的委屈，你的牺牲。 我这一辈子真的亏欠你太多了，傻孩子。真正的爱是不求回报的。我对你爸爸英雄，还有对你，我都是心甘情愿的。对我来说，现在在这个世界上，你是我唯一的亲人。爸走的时候，你陪在我的身边。现在阿妈走了。 你依然跟我相依为命，妈。虽然我从来都没有告诉过你，但是你是不是知道我有多感激你，有多爱你？ 妈，有你这句话，一切都值得。 没有不爱孩子的母亲，所以你千万不要失望、灰心。如果你的生母真的可以来奔丧，我想阿妈地下有知，
就不会感到遗憾了，对不对？刘小姐，你先别走啊，我们董事长夫人应该马上回来了。明明约好的时间，他却迟到了两个小时，让我在这边干等。他是重要人物，但是我的时间也很宝贵，好吗？因为他的迟到，我后面所有安排好的事情全部都 delay 了耶。对不起，对不起，我们夫人真的是临时有急事，要不你再等一下，我现在帮你打电话问一下。不好意思。夫人，您总算回来了。社的编辑啊，在这里等很久。何小姐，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们黄董夫人。夫人，这是杂志社的编辑何晶晶小姐。她今天来，不用介绍了，我们见过面。好了，陈秘书，你去忙你的吧，这边我来就行了。是。来帮我。好啊，说说看，今天采访的主题内容是什么？黄董夫人，明明约好的时间，你却迟到了两个小时。关于守时这件事，你的做法真特别哦。一开口就没好话，满嘴的火药味。你应该才刚出社会不久吧？哦，我今天身上没有穿着貂皮大衣，不至于碍了你的眼吧？还是你的火药味不是因为我迟到，而是因为别的事情？老实说，会在这里遇到你真的让我很意外，因为我没有想到黄董事长夫人竟然就是跑去美女爱家大闹的蜜雪儿夫人。你的作风真的让人印象深刻啊。何小姐，你今天来我的办公室是要来跟我翻旧账，还是要来采访我的？哦，还是你连这种公私分明一点点的小道理都搞不清楚？怎么在这社会上混啊？我看应该是你们这种年轻的总编辑现在都跟你一样蛮横，没有礼貌，是这样吗？对不起，那我就公事公办了。黄夫人，为了要采访你，我搜集了许多你的过去资料跟经历。你的事业成就是大家有目共睹的，但是我却找不到有关于任何你年轻时候的过往经历。我想在这边冒昧的请教黄夫人，在您嫁给董事长，当了东皇老板娘之前，你过去的遭遇跟经历呢？我的过去跟我的经历，跟今天的采访一点都没有关系，不重要。怎么会不重要？每一个人都有过去，过去的一切影响着现在，这里头一定有许多的悲欢离合，甚至是说不出的遗憾。我相信黄董夫人一定有着不一样的经历，才会有现在的你。你今天来到底是来采访我，还是要来打探我的隐私？我都已经说过了，我的过去不重要，你为什么非得要追根究底？黄董夫人，我无意打探你的隐私，但是有过去的你才会有今天的成就，这是我必须要了解的。关于我的过去，我无可奉告。如果你一定要追问的话，那我想今天的采访取消吧。黄夫人，黄夫人，
你根本不是什么正经八百的记者，倒像是专门扒粪挖人隐私的八卦狗仔。黄夫人，您怎么这么说呢？我要做您的专题报道，了解你过去的背景是我的职责，是我应该做的啊。我的背景很简单，我就是东皇建设的董事长夫人，清楚了吗？如果因为我没有告诉你我的过去，你就不会写这篇报道，刘小姐。那你要检讨一下，是你的能力有问题咯。大门在那儿，不送了。对不起，打扰了。请让我退出。你想退出？东皇建设是我们重要的广告商，你现在已经得罪了大金主，你知不知道？如果你不去道歉，你就别干了。要我去跟那种人低头道歉？走人就走人，我不干了。哼，你问我这胆色，没有你不行啊！真是笑话，要走就走，别回来求我。青青，何必呢？老总，青青姐是我们杂志社的主力嘛，少不了她的啦。等你大人有大量，算了吧。把事情搞砸了，又不肯认错，杂志社要他这种干嘛？他真有本事的话，去外面试试看呐、啊，看他的骨气，还会有什么更好的机会？青青，他有个性，就让他走。你离开了，就不要后悔啊。我不会后悔的。青青姐哦，她这是真的是太过分了啦，得罪了黄夫人那个大金主哎。那个黄夫人是有名的难缠啊，也许青青姐这次有她自己的委屈嘛。在社会上不能受委屈，有再多的才华有什么用？你们两个没有事情干了吗？还不去回去忙你们自己的。是老总。老总，不然。你让我去好了，我保证会把黄夫人送得服服帖帖的，然后交出一篇你跟她都满意的报道。青青把人都得罪了，留下这个烂摊子在这里。黄夫人那里有些事的沟通安抚再说吧。何青青，你在干嘛？天地这么大，现在却连个可去的地方都没有了。一夜之间，失去了温暖的家，
失去了工作，也失去了青梅竹马的恋人。唉，你真是个彻底的失败者。现在才明白，原来我张凯竹在你心中永远是排在最后。从今天开始，你爱跟谁见面就跟谁见面，我不会再管你了。我们玩完了。其实我不用三个愿望，每一天都有感动值得收藏。答应帮忙，不知道找到人没有，我是不是该打个电话问一下？你有来电显示。喂？喂？怎么不出声呢？青青，是你吗？是你就出声啊。喂，对不起，不管你是谁，我是有什么目的，我现在正在工作，请你不要再打来了。是他呢。东皇建设你好，哎是，好您请稍后。重庆，杂志社打来的，好像是为了何小姐的事情跟你道歉。嗯，下去吧。是。喂。好了，不用再跟我解释跟我道歉了，从现在开始，以后所有的广告我全部撤回。不用再说了，就算你派10个何晶晶来解释。都弥补不了他对我的羞辱，不用再派别人来采访了。好了，这事情到此为止吧。你们两个到哪去了？整天找不到人，一进公司就有说有笑的。报告总经理，刚刚我带尹旭渊去巡视工地，一切都顺利正常。以后要从公司出去，到哪里都要跟我报备。还有啊。以轩是个女孩子，工地这种地方少带她去，听见没？妈，马俊他刚带我去巡工地，教了我好多东西呢。我多学一点，妈不开心吗？妈，你今天火气很大哎。
谁惹你了？刚刚我听到说你要撤杂志社的广告，是青青吗？到底怎么了？我才懒得跟何青青那种没教养的女生计较呢。来采访我不过迟到了两个小时，他就搬出一些什么守时啦、信用啦、老跳牙的教条来教训我，还问了我一些跟采访内容无关的事情。我看啊，根本就是挖人隐私。什么采访？宜萱，你听好了，以后少跟这样子的女生在一起，听到没？总经理，青青不是八卦记者，不会存心挖人隐私。他问的问题呢，一定有他的作用。会不会是总经理误会了？误会？不断追问我的过去，连我祖宗八代的事情，我好像都要跟他交代似的。什么采访？简直是审问犯人。青青会追问你的过去，目的是想更了解你一点，这也是他对工作尽责认真的表现。就算总经理不想回答，为了这点小事撤掉杂志社的广告，会不会太严重了？如果影响到青青的工作怎么办？就算何青青自己砸了饭碗，那也是她自找的。不过我倒很好奇啊，你跟这何青青是什么关系啊？为什么一直帮她说话？我跟青青还有凯竹是从小一起到大的好朋友。凯竹？妈，马俊和青青、凯竹、若梅，还有那个赵丁一啊，他们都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好朋友。没错，以我对青青的了解，虽然她有话直说，但是不会无缘无故的冒犯你的。你的意思是说，何青青没错，是我这个总经理错了吗？我可没这么说。不过看来，你对何青青倒是特别关心啊。凯竹跟他的分手，八成跟你有关了。这我倒要替凯竹感到欣慰，能够早日摆脱何青青这人。对了，我还要提醒你，以后呢，少带着我们家宇轩东跑西跑的，离我女儿远一点，任何公事在公司讲就好了。如果让我发现你动他的歪脑筋，你给我小心一点，我绝不饶你。妈，总经理，我并没有打你女儿任何歪脑筋，我只是奉了黄董命令带着她一起工作而已。你这什么态度啊？我进东皇工作，凭能力，凭劳力，但是我不用接受莫须有的侮辱。高攀董事长女儿这种事情，不是我的作风。小马，造反了！这样跟我说话。这样子说嘛，太过分了啦！换作是任何人都受不了。宇轩啊，我真不懂哎，你爸为什么会重用这个人啊？你看他那一副吊儿郎当、一副无所谓的样子，你给我眼睛放亮！马俊不是个好对象，听懂没啊？马俊好不好，我自己会分辨，用不着你来管。宇轩，站住！别气了，我替我妈想说对不起，行了吧？小马，你干嘛？帮你收拾东西，搬回你爸办公室，省得别人闲言闲语。我不要了，那个办公室是我妈现在用的，你又不是不知道我怕她，不要去了。你不搬走，那下次你妈是要指着我的鼻子说我诱拐她女儿了。我不想再被你妈羞辱了。我是来上班的，你给我点空间吧。哎，喂喂，是我爸授权说要我在你这，你应该忤逆他。你，宜萱，你爸也知道状况。你就当帮我这个忙，行吧？其实我不用三个愿望，每一天都有感动值得收藏。
我在你这，你应该忤逆他。你，怡萱，你爸也知道状况，你就当帮我这个忙，行吧？你别担心了，要是你怕我妈把你炒鱿鱼，我可以帮你啊。你真的心烦的话，还是我们去看电影。拜托你别闹了，不要每次有去看画展或看电影，我就一定得要去。现在是上班时间，而且你妈自己刚刚也说了，她要找我的话，我就得在。放心啦，有事我帮你挡。走啦。喂喂，等一下。喂，亲，找我什么事？小马，你在忙吗？我有没有打扰到你啊？姐，我听说了，你跟我们董事长夫人起冲突的事情，你还好吗？我被开除了。你现在在哪里？好，在那边别动，我现在找你。好，拜拜。哎，去哪？亲出事了，我去看他。等一下，你不是说现在是上班时间吗？你不可陪我，你却直接去见他。你是不是喜欢他啊？青青是我从小一起到大的朋友，不喜欢叫朋友吗？放手吧。里面应该还是热的，热就不冷了。哇塞，真的好冷啊！打不开。哎，你哟。那怎么样？有没有比较好？比较不冷了吧？跟我们董事长夫人那种高高在上女人起冲突，然后搞到连工作都丢了，这种笨事啊，只有你做得出来。你说我跟那黄夫人是不是犯冲啊？怎么一遇到她就一连串的灾难？我真是有够倒霉的我。那个女的啊，大概养尊处优太久了，捉摸不定的。我今天也莫名其妙被她削了一顿了。怎么啦？是不是因为我的关系啊？哎，算了，别说那些扫兴的事情了。你在公园也坐大半天了吧？有想到等一下有什么打算吗？本来想说今天晚上可以睡杂志社，可是现在被草工作丢了，我真的连个安身立命的地方都没有。你说我像不像一只无家可归的流浪狗？嗯。打个商量好不好？你的车今天晚上还可以再借我睡一晚吗？走。谢谢你，小马，你最好了。这个不是我车子的钥匙，是你做出的钥匙。睡我车上能睡多久？我已经帮你找了房子，现在找人呢，帮你的陈设。今天晚上就不用睡我车上了。嗯。哎，你也太厉害了吧！你该不会是料准我迟早会被开除，没有地方可以去吧？哼。哎，小姐，我是谁？小马。那就对了，没有我马俊办不到的事情。你那什么表情啊？不要这么感动好不好？朋友是做什么用的？就是用在落难的时候啊。嗯。喏，这里。怎么样？
还满意吗？有像家的感觉吧？小马，想不到你很神嘛，但是效率还挺高的耶。而且我以前怎么都没有发现，你那么细心又那么周到啊。哎，看来你以前呢，还真是太不在意我了啊。而且人长一颗心是干嘛的？想不想用而已啊。嗯。怎么都不说话？想凯珠啊？凯珠从小就只有美女阿姨跟婆婆两个亲人。现在婆婆走了，只剩下美女阿姨跟她，凯珠一定很难过，很孤单。生老病死，谁都逃不过，每个人都会有这一天。凯珠会习惯的。对呀，都会习惯的。就像我一样，也要习惯离开我爸，习惯离开那个家的生活。你呀，干嘛说得这么悲哀？要往好处想啊。就拿我来说吧，躲在这十年来，我过的生活跟我常见的人情冷暖，让我学会怎么样看人家脸色讨生活，这也算是一种成长吧。所以喽，这是你离开家，离开了大神叔的照顾，其实是好的。你等着看吧。其实我不用三走了，只剩下美女阿姨跟她，凯珠一定很难过，很孤单。生老病死，谁都逃不过，每个人都会有这一天。凯珠会习惯的。对呀，都会习惯的。就像我一样，也要习惯离开我爸，习惯离开那个家的生活。你呀，干嘛说得这么悲哀？要往好处想啊。就拿我来说吧，躲在这十年来，我过的生活跟我常见的人情冷暖，让我学会怎么样看人家脸色讨生活，这也算是一种成长吧。所以喽，这是你离开家，离开了大神叔的照顾，其实是好的。真的觉得你跟以前不一样哎，你变了。你这是夸奖还是损我啊？我也不知道怎么说，一半一半吧。要让你夸奖我啊，还真不容易耶。哎，对了，为了庆祝你的第一天独立生活，我就请这个失业人士呢吃个晚餐，怎么样？听你这么说，我肚子好像也饿。那我今天要狠狠的敲你一顿哦。那有什么？不接谁打来的、啊？还会有谁？就那公主喽。你身在汗？汗你个头啦！她跟橡皮糖一样，在办公室从早黏我黏到晚，我连晚上都不得清静，烦都烦死了。哦，喂喂喂！喂。你干嘛不接我电话、啊？我在忙啊。你忙什么？忙我朋友的事。又是何青青。我刚刚帮他搬完家，等一下带他去吃饭。你有意见吗？有，替他搬完家就好了，不准你再陪他吃晚饭。这是你这个小老板下的命令吗？不好意思啊，我已经下班了，现在是我的私人时间。等一下呢，我还要去陪青青去买一些日常用品。叫你陪我看电影，你不肯；青青的事你倒跑挺快，你什么意思啊？你的一腔热情为什么只用在青青一个人身上？
用在谁身上是我的事情，而且现在千晴一个人住在外面，总得要添一些日常用品了。好了，没事不说了。喂喂，你何必这样子嘞？其实我觉得以轩蛮可爱的啊。老实跟你说，今天在办公室的时候呢，以轩的妈妈还特别警告我不要打她女儿的主意，我才不要别人以为我在那边攀龙附凤的。好了，小姐，我快饿死了，今天晚上呢，我们就好好吃一顿，慰劳自己一下，嗯？嗯，好不好？走啦走啦，饿死了，动作这么慢。臭马驹，你为什么对青青就这么有耐心，对我却这么不耐烦呢？我黄以轩有什么不好？刚还挂我电话，你又不接我电话，你要让我留几次言你才会接啊？你这，干嘛还我啦？这人家都已经关机不想理你了，你这是何苦呢？我生你这女儿怎么那么没出息啊？马俊就是摆明了只关心青青，不想理你嘛，你难道看不懂吗？你死心吧你！你干嘛偷听我讲话？好嘛，我承认我喜欢小马，就算他再穷酸我也爱，而且你根本就不了解他，小马他不是那种没有前途的人，没家世没背景，他要熬多久才会有出息，才会有前途啊？外面这么多追你的人，条件这么好，你偏偏看上那个小马，他特别啊，他跟别人不同，我就喜欢他这样子，而且我对小马是认真的，认真的，你有没有问过人家喜不喜欢你啊？啊，好了，就算他喜欢你，没有经过我的同意，我也坚决反对你们交往。为什么？我不管，我就是爱他。每滴泪都被你的魔法变阳光。因为很爱，所以会伤痛，不再去坚持己见。心